欢迎来到国外版男生女生向前冲。看完我只想说，就算成龙大哥来了也得打2块石膏。活到最后的选手将赢得超豪华双开门冰箱1台。下面先来一波高能感受一下。我当时大意了，没落闪就是突然心急火，不许一个右边，一个左中灯，一个右边，变得无语回答。好的，接下来是选手们正式闯关环节。首先开始的是预选赛，第一对受害者是金发公主肉丝和她的白马王子杰克。杰克信誓旦旦表示一定会保护好公主，不让她掉一根头发。来看看第一关他们会有怎样的表现。好吧，虽然公主没有掉一根头发，但是她成功包了浆。另一边杰克纵身一跃骑上了木马，他能否驯服这头狂野木马呢？有了公主的鼓励，他死死地抱住木马不松手，这一波差点没把早饭抖出来。缓慢移动到对面，顺利来到第3关墙倒众人推。这一关不仅要应付东倒西歪的几面墙，还有随时泼过来的五彩颜料。虽然有公主的魔法加持，但她还是不幸落了水。不过问题不大，落水并不会被淘汰。接下来的过河拆桥由肉丝挑战。好吧，他成功踩中了机关的节奏，落了水，水花也是炸了足足1米多。接下来上场的是位彪悍的黑人小姐姐，她的策略是只要我跑得够快，机关就跟不上我。没想到还是失算了。好不容易爬起来重整旗鼓，来到下一关，夺笋的节目组还是没放过他，连续遭受2次重创，小姐姐也是丧失了战斗力，直接放弃挑战。第3组受害者为一对龙兄虎弟的组合，这战斗力一看就直接碾压前2组。第一关先由弟弟二虎挑战，果然他还是没逃过节目组的黑手，但凭借超强的定力他竟稳住了，一路小跑来到第2关。贴心的节目组又送了他一程，看来他们是压根没准备冰箱吧。第3关由龙哥上场，虽然这次木马比较乖巧没有乱动，但他还是没能顺利抵达第4关，还是二虎战斗力略胜一筹。来看看接下来的过河拆桥能否顺利通过。好家伙，刚夸完就又洗了一次澡，继续冲一波。不得不说，节目组这机关真的有点东西，每次启动的都恰到好处。被摔得眼冒金星的他选择直接游到终点，总共用时为4分32秒。为了给大家节省流量，其他选手的预选赛挑战就不一一播放了。总之就是这6队用时最短的选手进入了下一轮的半决赛，其中龙兄虎弟组合暂列第一。下一轮的挑战可以称为竞速赛。首先勇士们需要绑在转盘上疯狂旋转100秒，然后晕晕乎乎的来到滑滑梯上，通过第3个跷跷板后，来到甜蜜时钟环节并抵达终点。用时最短的直接晋级总决赛。首先来看他们的第1次旋转，好家伙，这一波脑浆子都快给摇匀了，所有人都在战战巍巍的移动到转盘外时，脑瓜子依旧清醒的二虎第一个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，而蓝哥貌似特别晕，重重的摔了一跤，并打算到水里让自己清醒一下。另一边二虎看准时机，也是顺利坐上了滑梯，但节奏还是没把握好。紧随其后的3哥吸取了经验，调整了策略，虽然不幸被泼了一身颜料，但还是稳稳的落到了跷跷板上。看看最后一跳怎么说，很可惜还是没有抓稳，导致功亏一篑。此时落了水的蓝哥又回到了转盘上，二虎也再次来到滑滑梯前，有了第1次失败的经验，这次他主打的就是一个稳准狠，滑行跳跃一气呵成，节奏把握的刚刚好。龙哥看到弟弟顺利通过，瞬间信心大增，有了弟弟的鼓励，他也是一鼓作气，精准的把握住时机，依靠2次完美跳跃成功通过了第3关。越挫越勇的3哥也不遑多让赶了上来，看看甜蜜时钟环节龙哥会有怎样的表现。他不紧不慢配合着时钟的节奏，最终成为第1个成功晋级决赛的选手。随后几名选手也陆续登上时钟，经过激烈角逐，最后二虎脱颖而出，成功和龙哥会合。不得不说，这2兄弟战斗力真是爆表。接下来又是一波接一波的落水，最终进入总决赛的为这2队选手。那么接下来就是最紧张刺激的决赛环节。可以看到决赛的关卡设计的也是非常的炫酷，2队选手将依次进行水上连环大闯关，用时最短者就能赢得5万美元冠军奖励。首先上场的为第1队的种子选手二虎，出场方式名为一飞冲天，光听名字就知道相当的硬核，一起期待一下。被弹射了10几米远的二虎麻溜的就爬上了第1道关卡，不愧是决赛。第1关旋转独木桥难度就不小，必须掌握好节奏，精准卡点。可以看到二虎非常顺利来到第2关，这一关上去容易，要想下来可就难了。转了好几圈后，二虎终于看准时机，决定冲一波，但由于惯性太大，导致他没能稳住，喝了一壶。不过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爬起来，有了第1次的教训，这次他找好角度，稳稳的跳到平台上。最后一关为旋转霸王花，看看他能否顺利通关。
由于没能准确的跳到花瓣上，他不幸再次失足落水。此时喘着粗气的他体能几乎耗尽，但终点就在眼前，不可能在这个节骨眼放弃。这次他终于跳到了花瓣上，而此时的花瓣却越转越快，他几乎快要站不稳，但最终他还是凭借超强的毅力成功通关，用时为6分52秒。下面压力给到第二组选手坤哥。一开始他也是坐着几乎垂直的水上滑梯炸了一波水花，来到第一关旋转独木桥的他有点发怵，在女友的一通瞎指挥下，他终于迈开了步子。Oh, he's not gonna make it. No, nice recovery. Okay. That's perfect. He's not gonna make it. Hold on. 失败不可怕，大不了从头再来。总结了经验后，这次他从容淡定，一路小跑，散着步就轻松通过。第二关急性子的女友拉不住，非要上场。Skylar wastes no time jumping on. But she makes it to the other side fast. She's off to a great start. Oh. Timing. Yes. 好吧，除了落了一次水外，其他的都还挺顺利。时间来到4分40秒，最后的旋转霸王花环节如果能顺利通过，那么他夺冠的可能性将大大增加。但是他犯了跟二虎一样的错误，再次落水。好不容易爬上来后，时间只剩30秒，他能否逆袭成功？成败在此一举。Big jump. She's gonna make it. She's going for it. Yes. 目前为止都非常顺利，最后10秒钟他是否能完成反超？很可惜他没有抓住时机，在最关键的时刻落了水。恭喜龙兄虎弟组合成为本次挑战赛冠军，并赢得5万美金奖励。本节目更多精彩内容敬请期待。